和激情的军队文工团，一群正值芳华的青春少年，经历着成长中的爱情萌发与充斥变数的人生命运，乐于助人，质朴善良的刘峰和从农村来的吕骚文工团女兵歧视与排斥的何小平，意外离开了浪漫安逸的文工团，卷入了残酷的战争，在战场上继续绽放着血染的芳华。他们感受着集体生活的痛与暖，故人的分别与重逢，还有时代变革之下每个人的渺小脆弱和无力招架。而昔日的文工团战友萧穗子、林丁丁、郝淑文、陈灿等人，在大时代的背景之下，每个人的命运大相径庭，拥有着